顺利当选立法院长，恭喜他哦。嗯，对啊，我觉得他很棒啊，他光头很帅啊，当选很好啊，恭喜韩国瑜当上院长，很好，台湾人民加油，韩院长加油，就原本就觉得是他，原本就觉得是他，我喜欢他，你为什么喜欢他？就是他口条很好，口条我觉得我很喜欢他口条，韩国瑜加油，希望他能做得更好，不要再被罢免，支持他，恭喜他，希望他这次可以很好。如果黄珊珊出来选，那就代表应该国民党就会上了。因为毕竟绿营执政还是要有一方去抗衡。都说很棒啊，总是有换人的嘛，对不对？不能党政都是他们抓的啊，不能什么都是他们一把抓吧。很酷。对，那到时候国会会很精彩。国会会很精彩。对，我觉得希望你可以发挥你那政治奇才的能力，然后。这一次三党都不过半，希望你可以好好扮演立法院长的角色。韩国瑜当选立法院反应什么？我觉得这样之后立法院蛮有乐趣的，会比王世坚在送龙袍一样，还有更有看戏头可以看。我也期待现在立法院的辩论会的，谢谢。感觉以后的攻防应该都会很有趣，就很强啊。给我个理由。就被罢免之后可以当选。韩院长，希望你做得很愉快。我觉得很好，因为他很资历很够啊，很资深啊。资历很够。对啊，我觉得他不是那种什么，就是阿猫阿狗那种。尤喜坤请辞。不是以讹传讹吗？确定请辞。不是，对啊，他不是以讹传讹讲了七十几次吗？他想要知道他。成那个蔡其章会不会辞立委而已。如果他选输，如果他选输的话，会不会辞立委？我觉得他有可能会进到行政院里面去工作之类的。游戏恐对啊，差不多都是这种概念。就有点像林佳龙，这可以讲吗？选输入阁。对不起。他觉得丢脸是吧？是游戏恐惧。也许吧，该早就该下来了吧，换人做嘛，总是该换人做的时候。我其实不知道游戏坤谁，吹牛博。对，他之前也选过新北市长，然后也输侯友宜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他请辞了，他刚刚请辞立委。可能觉得没有什么用吧，因为没办法，对，因为立法院长是韩国瑜。游戏坤请辞了。哦，游戏坤请辞哦，那。听说现在新闻政论节目在抓战犯，那民进党在说什么谁要什么被开除党籍，我是觉得蛮开心的，因为对我本身就不是很喜欢民进党。给我一个理由。给我一个理由忘记。没有，就是因为主要是因为我念的是国立大学，然后他们补助只有补助私立，让我很燥。在抖音上看过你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然后嘞，然后就对你的新闻都还蛮有兴趣的。年轻人纷纷替韩国瑜加油打气，他们期许韩国瑜能够做得更好。